蛊惑遥控推银机，赢五百输六千。喂，影乜嘢啊？你咩 case 啊？姓赵啊嘛。赵家豪，方龄32岁，是一位机械技工，自称是个循规蹈矩的美国冒险乐园会员嚟嘅。系真唔系真？先睇案情点讲啦。3月嘅时候，佢带住个喺深圳买翻嚟嘅遥控器嚟到红磡干扰啲推眼机，唔使入眼，啲飞就会叭叭声不断出。结果佢玩咗50轮，就赢咗近3000张飞啦。佢之后仲想换埋要成17000张飞，先换到个周大福500蚊 coupon 添。可惜的是，他神咁早被便衣及到实一实啦。赵家豪寻日冇请到律师，亲自求情话喺网上得知呢啲遥控器，借好奇心先至犯案，结果被判罚6000蚊。提提大家啦，切勿以身试法啦。